猫咪大战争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佩迪，这次要来打炎火山口15区。开头钱包只剩3级，下一步骤1分16秒。钱包等级3级后，拉面猫开始持续派出，多余的钱叫杀手猫跟魔神猫。下一步骤2分46秒。看到白猪后，赶快叫出章鱼狐猫，或者预判先叫出章鱼狐也行。钱太多可以再多派飞脚猫，或是拿来升级钱包等级。之后打法都一样，注意有没有白猪出现，再派章鱼狐猫。闪电炮自己看情况使用。打法大概就这样，有问题的话在底下留言。